太激动了，好的，都想飞出来了。今天天凉快，咦，看我在这儿了吗？看熊爸，熊爸他俩娃都那么大了，占上他的窝。呀！这是啥？这是鸽粮啊，我们有时候也喂鸽子这个高粱，高粱籽儿，鸽子也吃高粱籽儿。鸽子也吃高粱籽了，哇！啊，说往哪儿吃了？就这样吧。